您不能不知道，来看到巨无霸白富鱼现身，体型最大来到了13.1公斤，一上岸就立刻被直播鱼贩叼走，卖出了91,000元的好价钱。而白富鱼肉质鲜美，是澎湖农历年节的时候家家户户必备的团圆菜之一，但数量稀少导致价格高涨，也堪称是鱼中百钻。切开厚实肥美的巨无霸大鱼，粉嫩粉嫩的鱼肉看起来相当可口。这可是有着鱼中百钻之称的白富鱼，油脂丰富，入口绵密，吃过的人都大赞会爱上。这一尾重达13.1公斤的白富鱼是由澎湖吉贝渔船所捕获的。白富鱼数量稀少，一上岸就被直播拍卖的鱼贩秒飙走。这尾白富鱼以每公斤约7,000元的价格标出，透过鱼贩直播标售，马上以91,000元卖出，写下今年入冬以来的记录。介绍那边生态，以进来讲阿哥无介贵，伊那到冬季迄个月，就讲一公斤拢7,000-8,000块。白富鱼因为都在秋冬季节回游至澎湖海域，以往是澎湖农历年节时家家户户必备的团圆菜，但近年因为数量日渐稀少，已经被土托鱼给取代，也让白富鱼成为如钻石般高贵的稀有鱼种。记者苏文章澎湖报道。